九零后，对不起。九零后，恶臭情侣的假期，起床，吃零食，玩手机，吃零食，发呆，玩手机，发呆，睡觉。哟，八零后，优质单身狗的假期。But that's alright.这个就是我们要去的那岛吗？嗯，是吗？就那儿。哦。就那个岛，我们还有另外一位伙伴已经在上面等我们了。你知道这是什么树吗？我知道，这是高高的黄色的树。什么鬼？不知道吧？这什么树啊？我也不知道。那个知道。咱们过去再看看看呗。Hello， 那位少年。少年吗？树太多，我的个妈！都是想你想出来的。这话我不信啊。又见面，又见面。这个是我们这一次我新找过来的两位嘉宾。小姐姐好，你牵着手我就算了，你看。你看你看这个是我们的专家吗？对，叫强哥。不是吧，这么年轻吗？我假的，砖头的砖。这个苗苗。苗苗好。然后这是他先生于鹏。你好，于鹏。对啊，不姓岳吧？不姓岳，他不是唱五环那个。然后是朱伟强，我们这一次就顺村老师，对，会带我们在这活着。然后活不活得好呢，就看于鹏能够为我们钓多少鱼，唱不唱五环？对，唱不唱五环？来，给你们看一下啊！哇塞！这才真的是很有良心，来之前我们把东西都搭好了。这结实吗？你试试。两个人都没问题。特别重吗？是不是？特别稳固。这个是你给自己搭的是吗？是啊。这个是给我搭的是吗？是啊。咱们这一站就住这个是吧？对啊。我们住这个。这个防雨吗？不防雨啊。要搭个雨布，在上面搭一个天幕。这个可以。你们知道这雨布怎么搭不？不，要问一下你们，因为上一次我搭这个天幕的时候，朱老师不在，然后我就搭得很垮。你们觉得这应该要怎么搭？不相信你。你俩觉得要怎么搭？挂啥？挂啥呀？咋挂上？这个我看看啊，一研究就会。不可能。要不这样吧，我们也省点力，让他们俩帮我们搭好吧。可以啊。要搭多高呀？你觉得呢？不行啊，这两棵树的距离不够。看到没有？他想的是这样子拉出一个帐来，跟我上次犯的那个错差不多。不知道了吧？不知道了吧？不知道。来吧，你讲。我不嘚瑟。我们是为了搭一个，其实是一个人字形。嗯哼。啊。那所以您帮我拉着那一头。它直接是跟一个人字一样，把这个地方给盖住了，就是这种形状的。对，我们把它撑得高一点就行了。对，特别舒服了。对，然后一旦下雨，不下雨就把这个，比如说我们把它翻过去，掀起来。对，掀起来就好。一下雨就盖起来。就但是他刚说什么？他比我聪明。是。人家第一次来。
好厉害呀、yeah ！那他俩那个咱们给他搭哪儿？我就让他们自己调地板吧。嗯，只要找那棵树的间距差不多是这样子的一个间距的就行。我们帮他们选选地方吧。对啊，走啊，离我俩远一点。然后他们俩从上岛开始，你手就没有分开过。万一有野狼怎么办？野猪？那你就唱野狼 disco。来，左边跟我一起画个龙，在你右边画一道彩虹，走起。来，左边跟我一起画彩虹，在你右边再画个龙。别停，在你胸口上比划一个郭富城，左边右边摇摇头。两个食指就像两个窜天猴，指向闪耀的灯球。然后我做个简单演示啊，就这个其实是一个非常好的用来专门固定睡那个吊床的。那你看我，比如说我把它这样子绕了一圈之后，然后在这儿我反向又绕了一圈，那我等于已经确定了这个它是我这里的需要的一个位置。然后绕过来之后，我再反向绕一圈，这比较结实。对，然后到了这儿我就可以直接打一个普通的结，就一个普通的平结，然后。打完这个结之后，我在这儿再打一个这样子的半个蝴蝶结，半个蝴蝶结啊，那我就已经非常妥妥的了。哇哦！你试一下，再绕一圈，对，回来啊。然后打一个普通的平结，先打个平结。这个是平结吗？对，就打普通的结就可以了。对对，可以。然后再打个半蝴蝶结。好。妥妥的了。天，你们好聪明啊！我看了慢，我看那么久。我现在其实认清楚一件事情，其实不是说谁的动手能力强，是真的是我太弱。我就好像大脑没有发育动手这一块，我可能只能靠我的思想活着。你把这个给你拿去。其实野外有的时候不一定要打什么结，只要能打牢了，什么结都算。你能不能快点？可以了吧？我觉得倒计时三二一，可以了。张一科开始彻底开始打死结，打了25个死结，这是活结，要拆的时候分分钟拆好了。好，啊，一下雨瞬间把它盖过来，就盖过来，把它变成一个这样子的形状，人字形，人字形。嗯，是不是有强哥在特别有安全感？不会。嗯，浓缩都是精华。这里有工具。哎，你太坏了！你讲这什么行？前面咱们是庇护所，搭好了呀。我们要有一个传统的那个什么项目，咱们得跟他们聊一聊。想吃什么？这次那也吃梭子蟹吧。大龙虾。有啊。可以。有啊。要啥都有，你吃鲍鱼都有。那得钓多少斤鱼才能换那个呀？我们先商量好吃什么，他们才会开价。我觉得可以做点面。方便面？不是，四川的那种干拌，四川小面嘛。啊，可以做小面。对，我们可以拿点面，自己煮点面，然后拿点什么老干妈之类的拌一拌，然后配两只梭子蟹，再拿一只澳龙，然后两杯可乐。导演别笑。我们要面条，然后梭子蟹几只？一只、两只、三只，什么孔导的表情？四只乘以二，每个人吃两只，那八只，八只梭子蟹，然后四只澳龙，四只澳洲龙虾，哇，过分了吧？过，澳龙算了吧。别做梦了，梦里什么都有。我跟你说，你一个龙虾那个级别的，那就100斤往上走了。小龙虾，小龙虾可以。四斤小龙虾，面条，龙虾，然后我们也不要说什么梭子蟹吧，就定螃蟹，什么类型的螃蟹都行，可以吗？大闸蟹，反正带壳。大闸蟹好吗？大闸蟹吧，八只。面条的话，就只要你们钓上鱼，就给你们面条，随便你们钓多重的、多大的。不错呀。不是，它是你真的好美啊，跟之前那个不一样。然后四斤小龙虾的话，你们三位男士最高体重，然后除以你们四个人得出来的数，就是你们小龙虾兑换的鱼货量。最高体重？三位男士里面，那个应该是我。没有，他很重。啊？哦，对了，我最重，对，他最重。如果你的体重欺骗了我们，那么我们的小龙虾的分量也会欺骗我们。
139，我139。啊，斤啊，我就算70公斤吧，对吧？我算70公斤。啊，你多少？我70，最多72公斤。144。对啊。我。啊，这应该就是他了。对，就是他。我136。72除以4是吗？嗯。多少呀？干嘛？你们都用手机用大脑？得了吧，我没大脑。18斤，18乘以2。18乘以2，那是36，给你们便宜点吧，35吧。就35斤，我们就有一大瓶可乐，还有4斤小龙虾，还有面，那个就是，螃蟹。螃蟹那就是在小龙虾的基础上，然后乘以二吧。你这么随便的吗？这个把字用的掉七十。那螃蟹很贵，好不好？70，四个人得掉70斤。70不可能，太难了，掉不断。小龙虾也不便宜，我跟你说，它前面有很多是送的，是因为今天第一天，第二天没有这么好心了。那这么着吧，云鹏给我们看一下位置，然后咱们开个饵什么的。第一天开出的这个价格，我本来以为是没有问题的，因为我之前曾经有过一个人就钓，比如说10几斤啊，将近20斤的记录。那我想说，30多斤应该问题不大吧？而且4个人，那我想说总归应该是没问题的。